近日受到封面的影响，花莲地区降下了大雨，导致7号凌晨苏花公路 164.5 公里处发生了土石流，而交通一度中断。当时有一辆将行车试图强行通过时，却受困在土石堆中，因此通报警消救援协助脱困。而公路局也出动机具清除路面的沙石泥水，也在凌晨三点的时候已经抢通恢复通行。大雨滂沱，消防人员前来施救，因为停在半路的车辆几乎整个轮圈都不见了，地上堆积满满的泥泞，动也动不了。啊，走边边，走边边，边边的土石比较薄啊，不要走中间，中间太厚了。走这里。民众搭在救护人员的肩上，一步一步缓慢向前走，因为地上的土石实在堆积的太厚，踩下去深度已经来到小腿肚。这里是花莲苏花公路 164.5 公里处，7号凌晨12点多突然发生土石流，刚好经过的车辆就这样被卡在半路，两人受困在车内，赶紧通报救援。人员脱困了啦，我们带出来了。有台车卡在中间。有受伤吗？没有受伤，他不要注意。然后现在就是刚刚那个公路灯包伤嘛，他有通报，那他们可能会今天晚上先封闭了。都没有受伤哈？没有没有，我是看到那个水一直流下来，然后左边比较浅，我车子往左边切嘛，然后一切过去发现整个土就下来了，然后我就不敢动了。就在原地这样持续降雨，让山壁土石变得松软，恰巧在驾驶经过时弹簧下来，所幸大多都是淤泥，没有造成大碍。那我们救助人员就立刻下去，然后确认现场安全之后，打开车门协助车上的驾驶以及副驾驶两位民众脱困下来。那后续有请公务段的人员使用铲斗车协助清理路面。除了这辆车被困在半路，还有其他车辆停在事发点附近，所幸状况回稳，不需要做撤离动作。堆积淤泥的路段也在凌晨三点左右顺利清理完毕，但民众近期非必要恐怕还是能避就避。记者徐丽琴花莲采访报道。